吃货，有啊，玩家在这，达人就是我。我是吴一佩，邀请你一起探索迷人的小日子。青春有主见，他们最亮眼。Pop 有够劲，吃喝玩乐最有劲。11月20号礼拜天早上10点，欢迎再度回到第二小时的 Pop 有够劲，我是一佩。好，最近其实哦，在电视电影的节目上面，尤其是在电视，大家是不是会看到很多譬如说像是实境秀、实境节目，大家就会很想要深入的去了解，或是看一看这些明星他们私下到底在做些什么，尤其是看一看譬如说有一些演员啊，或是有一些歌手啊，他们私下在做些什么。最近呢，潮流又有一波吹起来，说大家就很喜欢看一下职人戏，譬如说台湾在去年啊，有出了非常非常多职人戏，大家看一下譬如说消防员在做些什么啊，医疗单位在做些什么，医生啊、护士啊，他们都在做些什么。哎，最近哦，我去看了这一部作品，我也是其实比大家幸运一些些，提早看，因为我今天要访问导演。这其实算是一个职人的作品，但是我看了之后才发现，哇，他其实跳脱了蛮多以往在过去拍这个职业的作品会产生出来的一些共鸣，其实是蛮不一样，叫做全职人员。好，讲到全职人员，不是说你是全职还是领半薪，不是哦，不是 part time 还是那个全职，是打拳的拳，是全职人员。好，是公视台语台台语有影哦，台语念作台语有影的系列影片《全职人员》，其实在我们今天节目播出的前一天，11月19号的晚上9点就已经在公视台语台首播了。那如果错过的听众朋友也没有关系，因为在我们今天你听完节目之后呢，在今天晚上，就是公视昨天公视家他们有个 OTT 平台也会在线上同步推出，所以呢，在11月19号到12月4号是限时，大家都可以去收看的哦，好不好？今天我们在现场很开心邀请到这一部全职人员的导演黄伯昌导演。导演你好。各位听众大家好，我是导演黄伯昌。好，导演我就来问一下，因为我看完了这个全职人员，跟你以往哦，譬如说我们在好莱坞看的电影啊，或是过去大家会觉得说哇，譬如说印度是不是也拍过类似就是跟打拳有关的电影，就是好像是譬如说受到了打击，然后最后拿到了金牌，然后哇就迎向一片光明，人生的道路一片宽敞。然后导演这部全职人员是在拍一个什么样的一个故事？ OK， 这部影片最主要是讲一对兄弟，他们在这个年轻就学的时代啊，去参加这个拳击队，等于说他就接受了教育制度里面的这个体育体系，去做发展，那哥哥成绩很好，他是比赛型的选手，那他争取到了一个国手的资格，然后代表了国家出国比赛，但是不幸的在这个过程里面受伤退役，那从此下就是比较意志消沉一点，那因为国中高中他都持续在这里面精进，结果退役下来就变成说没有其他专长，所以他做一些比较低这个蓝领的工作，那弟弟的部分可能他的成绩没有很好，但是他也是循着这个这条线好进入了这个教练的生态，然后他再返回他的母校去经营拳击队，但是因为现在这个少子化然后偏乡人口也更少，所以说他经营拳击队上面遇到一些压力，那现在的这个各个单位都有这个 KPI 的压力，所以他就面临到这个拳击队经营招生还有这个成绩的压力，那他就拉了他的这个侄子哥哥的小孩去练习这个，对，但是他哥哥因为有这样子受伤的经验，那他一直极力的反对他的儿子去参加拳击队，那故事就是在这样子的状态底下去发展，然后两
不断的拉扯纠结。了解，我想要问导演，为什么会想要拍一个跟拳击有关的故事？因为我想，拳击人员呢、啊，譬如说在打拳，然后也许在比赛，当然它是一个体育项目，但是并不是台湾人那么热衷，或是那么多人在从事的项目。但是我看过导演过去的资料，导演是不是一直对于拳击这件事情，好像不是第一次接触，一直都有在关注，或是有类似的作品？是。我觉得蛮幸运的，就是说，确实一般人要接触这一项运动是比较机会比较少。那、我很幸运，就是说我在国中的阶段啊、我的母校啊、屏东的崇文国中，他就有拳击队。那是一个山脚下的一个偏向国中，资源比较匮乏，所以说我在那个阶段就看到他们很辛苦的去做训练这样子。那我也了解到他们在那个时候，真的很辛苦啦。对那个时候啊、差不多是2000年1996以前，对他们那时候的这个训练的观念还比较土法炼钢，所以他们训练非常辛苦，而且他们还会有这种希望可以强迫夺奖的这种企图心。我懂。对，所以说拳击比赛是这个分量级的。那教练可能会希望说，哎，他的选手，他以现在的这个状态，然后强迫他减重去挑战他下面的量级的，對對對，就在下面一个量，在下面，对，减越轻越好。那他在那个量级还可以手很长，他可以比较有优势。对，所以我印象非常深刻，就是说我曾经啊，这个那时候我导演，你该不会有加入？没有哦，都没有。我还以为想说，其实那个哥哥的角色是你的啊？没有没有啊，不是，没有。好，对，那我就比较偷懒啊，体育课比较偷懒，就坐在。但是你有看他们练习是不是？对，哦、okay ，我看到他们这个在南部啊、大太阳底下穿着雨衣这样子减重跑步，哇，所以你就其实把那个画面放在你的这个作品里面，因为我其实今天一直在很想问说，到底为什么要穿雨衣在练习？那应该会窒息吧？现在教练叫我在这个就是吹冷气的健身房里面练习，我都在跟他 complain 了。然后他们还要穿雨衣练习，其实是要他们减脂，对不对？希望他们或者是让他们瘦身，排水。对，那他们比赛之前要过磅。对对，那他可能就是他有他们的这个体能的这种安排啦。那可能接近的时间就要开始慢慢减。对，但是有一些选手，尤其小朋友，他可能对这种观念没有很，没错，没有很，对，他平常训练又很辛苦，有可能假崩假跪假跪量，对，啊，所以有时候教练就会逼迫他们要想办法把它减下来，不然他们一年这么辛苦的训练啊，就为了那一次的比赛，就他没有他因为这样体重而没办法去参加比赛，那。真的是很可惜。其实导演的这部作品啊，是一部写实作品，并不是一个史诗的英雄大片。因为大家都会觉得说，啊，全职人员啊，我们是在讲这个体育的运动，会不会是最后他很努力，然后就拿到金牌，然后大家帮他喝彩？看完了之后才发现，其实很多事情哦，英雄电影只会出那些英雄只会出现在英雄电影里，我们绝大多数还是。必须要被迫面临柴米油盐酱醋茶的人生，我们的人生越贴近，为什么我在看这部这个作品的时候会觉得说，其实有些时候也许我们不是做这么正派的事情，可是你自己去回想你的人生是不是常常会有一些诱惑，或者是你为了要达成某一个目标有一点点小小的不择手段，但你说这个不择手段是坏到那种你又不是作奸犯科，不是，但是你就是为了要达成这个目标，你有时候就是会去做一些动一些小手脚或干嘛，但是其实你要讲说你真的把它拿来人生看，其实这是一件很贴近人生的事情，所以导演你是不是也会在这个作品里面加一些很写实的东西进去？是我因为他这个故事发生地其实是一个比较基层的就国中的学校，那他等于说是还在训练，在挖掘可能
啊，他还在挖掘一些可能。那相对来说，他也有很大部分其实未来也不见得会走上这一条路。那现在我们的这个体育的资源确实是大家会越来越关注，可是有一些比较不上不下的地方，它资源相对的就很匮乏，当然没有了。而且重点是，其实最重要的就是经费下不来。哎，对，他可能直接就进去很偏乡的偏乡，那他可能资源也集中在比较都市，那都市跟偏乡中间那一块可能就 lost 掉。我懂。对，那所以这次的这个摄影的镜头就比较聚焦在这个区块，所以说它里面就是一些小人物的群像这样子。好，小人物你知道是谁演吗？哦，我看到这个男主角，其实我平常在工作的时候偶尔会遇到他。欸，我没有想到说他会把这个《全职云里面这个教练的演诠释的真的蛮好，而且导演在那么多的访问一直在称赞他，他就是红灯停绿灯行黄灯灰黄灯灰在里面扮演的非常重要，他应该算男主角吧，导演啊，是的，对，然后以及蓝伟华，哇，蓝伟华在里面真的好草根性，他好适合那个角色。当然，这部戏里面呢、啊，在这一个作品里面有很多很厉害的演员，我们广告之后再来跟导演好好聊聊。晴天雨天，每天都想你。Pop Radio 是我氧气。哦就一起在一起，青春有主见，他们最亮眼。Pop 有够劲，吃喝玩乐最有劲。11月20号礼拜天的早上10点，欢迎再度回到 Pop 有够劲，我是怡佩。公视台语台在昨天11月19号的晚上9点就已经首播了这一部作品，90分钟的，你要说是。我觉得不是，已经算是电影规格了，然后也有点像是纪录片的感觉，叫做《全职人员》。今天导演黄伯昌在现场，来，导演，我想问一下，这部戏的两大算都可以，其实我觉得他们的戏份已经可以算是并列男主角了，一个就是黄灯辉，一个就是蓝伟华，怎么当初会想到这两位来饰演，在里面扮演很重要的角色，因为他们就是全职人员的一对兄弟。OK。一开始设定是先黄灯辉，那这是制作人郑贤他的提议。那我一开始老实说，灯辉的作品我接触的不多。那我对他最有印象的是《蒙甲》。对，但是我们无论如何，我们就先接触看看。那我也想要在接触的那一次机会里面去对他做试探。因为毕竟是要演一个拳击的教练。那我非常在意，就是说有没有那个型跟那一个气势。对，所以说我就拉他去到这个体育场，我就直接安排一个拳击教练，当天我就直接让他先试看看，练看看。那一方面也是去探一下他的意愿跟有没有那个机会。因为我们先就是决定拍到下去到开拍其实大概是2到3个月而已。所以这两个月的时间是在做演员的训练，对不对？对，没有错。没有错，我们就把黄灯辉拉去这个练习。对，那他第一天他来，他因为在接这一支戏之前脚就受伤。对，他发生什么事脚受伤？他说他演一个海盗，然后在船上跳下来，地上有一根钉子，他就直接这样插下去。我好像有看到他 FB 的动态，因为他是我 FB 私人的朋友。Okay. 我好像有看到这个东西。原来是因为他在拍摄的过程当中受伤。不是，是之前的戏。那所以他也为了那一部戏，然后就把他自己的状态调整得很瘦。对，而且他脚蛮细的。对，那拳击大家可能以为说他是拳头，就是比拳的技术，事实上他是整个肢体还有他的脚，没错，对，他是全身性的运动，没有错。好，那这样训练下来，他很积极，他真的是一个很认真也很积极的演员。我们就决定说，我们就已经就直接就决定就是他了。对，那伟华的部分我其实老实说，我也承认，就是说之前也没有太去看他的作品。那大家很推荐我，他有这个《淑女养成》。对，
那可是我反而是去翻他之前的，那我发现他以前都是演一些比较 有一个爆发力的，嗯，有点草根性的，是，对。那他有一些关键的场次里面，如果在冲突戏里面，他爆发力是非常非常的强，嗯，好，那我因为这个剧本的调性的关系，里面有不少这样子的场面，所以我就也设定是他，嗯，是，对。但是他的演员训练比较不是技术的部分，嗯，我反而是带他去找这个有这种拳击经验，而且是曾经站上世界擂台的这个国手，然后去填掉他的过往经验，嗯嗯，了解。好，其实里面还有一个小朋友扮演了很重要的角色，是建宇，对不对？是陈建宇，他在里面就是演的蓝伟华的儿子，然后也是黄登辉在训练的他的侄子，这个很重要的角色。可是建宇在里面表现得非常的好，欸，包括了他整个肢体动作还是什么的，他是平常就有底子吗？还是你们怎么样去找到这个演员？是，那其实这个故事我们在填调在开发的过程里面，我们就锁定了这个小港国中，嗯，那他们也给我们很多资源，那他所有的一切就都展现在我们，就是都展现给我们。那我就在这个过程里面看到这个小港国中的拳击队里面有这个建宇。哦，所以他本来就是拳击队的。对，他本来就是拳击队。嗯，那在我的考量里面啊，我觉得真正上场其实是这个建宇，所以他要技术要非常好。当然。对，那线上的小朋友，这个国二的这个阶段的演员可能大概很难有这样子的身手，哦，就是如果他平常没有做过这样的训练，你突然之间要短时间让他能够上手，是很难呢，非常困难。对对，那我就锁定了这个建宇。再来就是说他其实有一张 baby face， 嗯，是他的这个 baby face 跟他的他有一张无辜脸，嗯，是他长得有一种我不知道那种可怜小狗狗的脸，是是是。那我既然都已经挑了年龄符合剧本里面的这个年龄的演员，哎，就是说有这个机会，嗯，那我当然希望是可以，更去凸显他在这个年纪的那一种外貌，嗯，他刚好就是，嗯，对。嗯，有这个表现。但是导演他不是，他平常你之前没有演过戏，然后但是他是一位拳击的小选手，就可以这么说。是，可是你知道他会不会打拳跟他会不会演戏这件事情是必须你们要赌一把的事，或者是说你们在事前的帮他做的演员训练其实要做的非常的足，因为你会打拳的孩子不见得会演戏，他可能在拳击的那几场戏他可以展现的非常好，可是他在里面其实有蛮多的内心戏，还有他的表情要跟登辉跟蓝伟华这些都已经是在线上的演员要对戏，这件事对他来讲其实应该是心理压力蛮大的耶。是，那我的信心是有两个点啦，就是说因为我在以前我就操作过一次短片，嗯，那一支短片叫做《洛基的视线》，是一支24分钟的，也是拳击题材的类型片。嗯，那一次的经验，我也是我也是这样子的策略，我找了小朋友啊，来饰演这个拳击手。那有那一次经验，我就有信心说我可以按照那一次的方式来在这一次再去做操作。嗯，对，那。高雄啊，这个场地是在就是故事的拍摄的场地，我们是在高雄。那高雄也有一些剧团啊的有在地经营的剧团，嗯，然后就把建宇早就把他去接受表演训练。哦，所以他有接受表演训练。可是不是那一种很浮夸的啊，你说是肢体啦，声音不是那一种，哦，只是说让他习惯跟他的 演员的伙伴互动，对，然后习惯摄影机，对，面对摄影机，对，然后学习怎么专心，对，对，那我觉得成果是很好的。对，那第二个点就是说伟华跟登辉他们也常尤其是登辉啦，他常面对人群啦，他家有小孩啊，他很会带小孩啊，对，他很会帮我带。对, 对，因为他是一个主持人，也是一个演员，所以他其实是非常能够跟别人互动。
他是很容易在一个团体里面跟大家打成一片的那一种。没有错，他其实应该帮你蛮多的。没有错，没有错。我觉得还有第三点应该也可以提一下，就是说这些拳击的选手、不管年纪大或年纪小，有一个特质就是说他们在训练过程里面他们的专注力是非常强的。嗯，对，那我只要是适度的去运用他这个专注力、我自己觉得啦，就是说可能、他的我的挑战可能比一般的素人还要，就是小朋友素人其实门槛会低一些些、因为他会很专心听我的话。了解。那你觉得建宇他在拍摄，我看到了幕后的花絮的访问，他其实私下应该也是一个话不多的孩子吧，他不是那种非常会表达的孩子，对不对？我觉得是这样子啦，就是说可能在我们长辈这一边来看，可能是他是 这个样子，但私底下他应该是很闷骚、对，对。那他蛮特别的，就是说在以他这个年龄的孩子，他平常还会去帮忙家里面工作跟生意。所以蛮特别的，蛮特别的小朋友。一般的小朋友在这个年对啊，就是想要跟朋友玩在一起，同学玩在一起，根本没有想要管家里在做什么。是就是，所以他其实应该算是思想蛮早熟的一个孩子吧。比较贴心的孩子。对，可能也跟他们的家、他的家庭、原生家庭啊，然后也有关系。他参与的这个拳击队、教练对他的生活状态比较严格有关。那因为在戏里面这个建宇饰演的拳击手这个角色，他其实跟黄登辉跟蓝伟华有非常多对手戏，有把他们三个就是让他们培养默契，或是让他们，因为他们毕竟是要演有亲戚关系的人，如果说这个架构没有架构好的话，其实会没办法说服。可是其实他们三个关系在里面看起来是非常紧密，尤其是他跟爸爸的那一种尊敬爸爸的害怕，跟叔叔的那种很比较亲近的那种感觉，其实是有做出来的。有在这之前让他们三个刻意去培养感情吗？广告之后请导演给我们解答。晴天雨天每天都想你， Pop Radio 是我氧气，青春有主见，他们最亮眼。Pop 有够劲，吃喝玩乐最有劲。11月20号礼拜天的早上10点，欢迎再度回到 Pop 有够劲，我是怡佩。在公视台语台的《傣裔吾尼亚》的系列影片里面，全职人员其实现在在公视家。公视家的这个 OTT 平台，11月19号到12月4号都可以限时观看到这一部作品，叫做《全职人员》，它是一部台语的作品。可是我觉得导演在里面，尤其是黄登辉跟蓝伟华他们两个的台语实在是太道地了，有一些用词或是什么的，我想直接请问导演，是不是有一些其实他们自己撞出来，或是你让他们就是自由发挥？对，其实我们。我会对于他的角色的原生的背景、比较多的细节的设定，但是在剧本里面写的台词的部分我是让他们自由发挥的。因为他们已经把自己的状态调整很好，对，所以说一言一行、任何的举动、基本上都蛮符合、这种、这剧里面的一个状态、而且我甚至非常期待他有可以撞出一个不一样的火花。那有没有哪一些火花是你超出你的期待，你就觉得说哇，他们竟然撞出了真的很不一样？因为其实里面蛮多那种亲情对峙戏，或者是对骂戏，或者是真的有肢体冲突要 跑过来，本来要揍人要摔东西要干嘛，或者是那种你知道家人之间会有一种莫名的沉默戏，就我明明在跟你讲一件事你不认同，你知道家人就会我后来加崩啦，就是很常会用这种方式，就是好像要带过去化解那种尴尬。其实我觉得导演在这个作品里面，你处理了很多很现实面的家人之间那种明明就是可以讲，但是又很矮油不能讲，然后的那种尴尬，其实你处理了非常多。为什么会想要在里面放这么多这样子的剧这个内容？是，那、这可能跟我的原生家庭也是有一些关系啦。那我们家单亲、我妈妈母兼父子，
那 有的时候他会刻意去经营这种形象啊，所以在这个过程我们能说话机会不多啊，所以我在 这里面有机会去观察到这些部分。嗯，那另外就是说登辉跟伟华还有建宇在经营就是拍摄起之前在演员训练的时候，我是有刻意让登辉跟建宇是特别的亲近，那亲近也不是说私底下这样碰面，而是在他们在训练的场合，我就让登辉也 很配合，全力的支援我们就是说去他们 出去比赛，登辉 也到现场、嗯，而且他不是到现场在旁边这样子这个打个卡就离开，他是真正在这个比赛赛制的过程里面坐在这个教练席，嗯，一起在下面跟这个他们队上的教练一起去感受那个氛围，嗯，那我认为他们的信赖感就是在这个过程里面去建构起来，嗯，嗯那伟华的部分反倒我不让他跟这个建宇有太多的，因为他们必须要有一种疏离感呀，就是有那种我不敢跟，尤其是我觉得孩子跟爸爸，尤其是男孩子跟爸爸，不是那种。男孩子会跟妈妈讲很多心事，跟爸爸不见得，尤其是都是同性的，有时候爸爸会觉得说你哭什么哭，你不会有话会不会好好讲，或是自有什么好搞倒那种感觉，所以我觉得这一块你刻意让他们不要太亲近，对不对？是是，嗯，那基本上我觉得建宇自己也有这个类似的经验，其实他爸爸以前是散打的选手散打选手，就是馆长他在练的那个，那比较早期的这种 NNA 综合格斗。对，所以说建宇他在这个私底下他会想要再多练习，他会找他爸爸跟他练。嗯，曾经有一次就是他跟他爸爸在练习过程里面，他爸爸用力过猛，把他肋骨都打断。啊对所以说 我觉得他们应该是属于一种爸爸怎么那么不会这么的没有没有，他就是为了他好啊就是为了他好，所以他们要练习给你来真的啊对对对对对对对，然后就肋骨就这样被打断对，应该是就是 Biki 吧不过就挺爱对，那 我的意思就是说其实他们比较多的是这一种很直接的互动，嗯，然后那种私底下这样交情可能就比较不会对，了解，所以他们在里面其实 有父子之间的那种不太敢跟爸爸讲话，然后想要尊重爸爸，尤其是害怕爸爸生气然后不让他去做这个事情，就是那方面刻画了其实还蛮好的是，谢谢基本上我觉得这项运动它也是蛮讲究这一种上下的关系，嗯，因为我觉得在训练的过程非常辛苦，嗯，你随时都辛苦，随时都想要放弃，想要逃吧？对啊，能逃就逃吧。对，然后他每一次就一年就几个机会，嗯，然后一上场他们这个阶段是三个回合，嗯，每个回合只有两分钟，嗯，一年里面就六分钟决定你未来。没错。对，那你如果不行，你就再等一年嘛。那你有几年可以等？对，譬如说你今天国中好，国中就是国中三年，就是有那么三个表现时间，你训练了一整年那么辛苦，你上去就是六分钟定生死，是表现的好就是能够上去，表现的不好就可能就被刷掉，或是你对于这个运动就没有未来或是什么，其实就是这么现实的事情。是是是，那这个也跟其实找个在我国中阶段，我觉得他们最大的困境就是没有职业的拳击比赛，嗯，因为那时候的政策的关系，嗯，那等于说这些人他们到了大学了不起再给他研究所之后就注定说这个专长就注定没有得发展，嗯，对，嗯，除非他到国外去，嗯，曾经 有这样的选手去到国外，可是他是少数中的少数，精英中的精英，才有这样的机会，嗯，那对于他们其实很多时候也非常茫然，当然是我懂，是那 我曾经有一个蛮就是有一个蛮冲击的经验，就是说我以前我的国中的同学他后来他是走上这个体育制度走，那
我出了社会以后，我再次听到他的消息啊，但我没有直接看到啊。那他就因为有一个好的身材，所以他去这个某个购物频道去穿内裤去走秀，等于说他用一些他的这样子的体态去做这一份工作，他没有其他的机会。嗯，当然现在还发展不错，只是说我在那个当下，我会觉得他的路非常的狭窄。嗯，是，嗯是。那所以导演你在里面有一场戏，其实是蓝伟华蛮重要的戏。黄登辉请蓝伟华到，因为他毕竟他自己是之前是选手嘛，是哦，请他到学校来，然后来跟下面的一些小朋友来跟他们讲讲话，跟他们打气，就他就给我他就讲了一大堆说啊，你怕滚。学生没有用，学生没整抖，然后还帮他们洗脸。我心想说，如果我是黄登辉那个角色，我早就在现场跟我哥吵架。我就想说，我请你来，要来给大家鼓励的，你在那边给我泼什么冷水？可是其实你老实说，他的背后在讲的，其实就是现在在台湾的体育界来说，其实有很多选手也是面临着。假设如果我现在假设我就是专精这一项体育项目。但是如果是做到后来，你未来的路是什么？其实就如同导演刚刚所讲，有点茫然，是很茫然。我除了做这件事之外，其他的不会。是，对，所以其实是这是你想要点出来的点，是没有错，没有错。所以说在某一次的这个映后座谈 Q&A 的时间，我也提了，其实这部影片我比较是描绘冠军以外第二名、第三名，他们的故事，对，他们可以在，因为已经太多作品在说冠军的故事啦。对啊，所以我要让旁不是大家只看到那个能够站在舞台上拿到冠军奖杯的那个人，但是大家没有想过说那第二名、第三名甚至是第四名之后的那些人以后的人生怎么办，怎么了，怎么办呢？对，没有错。对，所以我在填调的过程里面，那我感受到这些教练他们其实非常非常的在经营拳击队，非常非常热忱。可是有时候他们也会反映，就是说因为现在是升学组，还是虽然说多元入学，可是还是每个家长还是希望可以走升学。当然，还是绝大多数的家长会比较希望孩子去走升学这条路。是，那学校就会给他们压力，希望说他们的成绩还是维持在一定的水准。嗯，对，他们毕竟还是有很多的考试要去面对。嗯，那变这个教练还要陪着他们啊，练习完还要陪着他们写功课，这个读书念书。那教练他反应说，他以前不喜欢念书，所以还做这个事情。结果，然后现在还要陪着他的选手一起念书，因为没办法，现在教育体制就是这样子。那他给我回馈给我说，他不知道在惩罚他们还是在惩罚我自己。我懂。对，那我其实有的时候会可以很深刻的去感受到，其实他们的困境有时候是这些点滴的，并不是什么大风大浪，而是这些东西去磨耗了他们的对这件事情热情。而且他们从选手到有一点成就，然后进入到这个精英的体系啊，那再回到了学校的教练啊，其实这个路真的非常狭窄，那个程度真的是那个路真的很狭窄。那学校他也运动的项目这么多，他也不能每一个项目都一个教练进去，他只能挑一个，所以他也有一点排挤。里面有点出一个，我真的笑出来。他说啊，你们那个你们就跟跆拳道合并就好了，哎、欸，那个拳击就跟跆拳道合并，反正都是打来打去的嘛。然后是说，我们姐是用棍木的，姐是用卡塔的，你叫我们两个合并是怎么样？哎、欸，可是问题是，这就是很现实面的问题嘛。是学校场馆不够，练习的场地不够啊，你们那个几个项目，你们就是那都是选手嘛，那大家都来一起。可是如果没有去专精的做这件事，这些孩子们能不能够在健全的环境下学习应该要学习的技能，或者是变成土法炼钢，或者是不够专业，这其实就是会
影响他们未来的发展。最后我待会进个广告来问导演，这是人生的一件很难选择的课题，也是我在这个作品里面看到一件事。父母常常会希望自己的孩子好，但是如果父母自己受过的伤，到底是不希望孩子再去受一次，或是明明父母就知道这条路很难走，我是会让放手让孩子去试试看，还是告诉他说你就是不要给我走，到底这件人生的两难抉择，导演在这个作品里面到底有没有告诉大家，还是说一个开放性的答案让大家自己去想想。我们广告之后再来请导演给我们最终解答。晴天雨天每天都想你， Pop Radio 是我氧气， Pop Radio 就一起在一起。青春有主见，他们最亮眼， Pop 有够劲，吃喝玩乐最有劲。好，回到节目最后一个阶段，再次跟大家讲台语有影的这个系列影片《全职人员》，其实在昨天公视台语台已经首播了，然后如果错过的听众朋友没有关系，11月27号下午1点，同样在公视台语台14频道，大家还是可以继续看到这个90分钟的一部很棒的作品。然后呢，如果大家习惯收看，又比如说用手机收看 OTT 平台也 OK 哦，在公视家11月19到12月4号都可以限时收看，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支持这一部很特别的作品。好，最后导演来讲讲，在里面其实有一个贯穿很大的一个点，就是当你的孩子哦，在也不算重蹈覆辙，走你过去走的路，但你明明就知道这条路很不好走，你到底是会选择让孩子继续走，还是告诉孩子说你干脆去选别条路可以走，你会怎么选择？如果是我自己的孩子，我当然希望说他可以去再多尝试一些，对，不要丧失了对生命的热忱，我觉得这是最重要的。那其实故事它有一点反传统也反高潮，就是一个是开放的，但是是一个比较你不能爆雷的，请大家去看的。你真的不能爆雷耶、最后一场戏很蛮重要的哦。最后一场戏，哇，黄登辉的内心戏我觉得挺不错的，请 大家不要爆雷好不好？对，错过去看11月27号下午1点，公视台语台。是、okay、但我特别强调，不能失去对生命的热忱。你可能没得选择，你被命运推着走，但是你不能选择做对，就是不能做最最最坏的决定。其他的都可以。应该是说，我觉得每一个人的生命都有一个每一个生命的洪流会推你要去该去的地方，但是你碰到的时候，我觉得我们不能做我们命运的逃兵，你该面对你还是要去面对，无论这件事很难。当然有人含着金汤匙出生，有人就是可能状态没那么好，资源没那么多，可是你该面对的，我觉得社会的正向还是要告诉你还是要去面对。就像不管谁来闹场，你都是要专注面对你眼前的这一场硬仗。好，最后导演利用短短的几句话告诉大家说，你拍这一部《全职人员》，其实你最想跟希望带给大家什么一个什么样的思考逻辑 ？OK， 我对于拳击这项运动我非常非常的其实是非常喜欢的。我的喜欢当然不是说我去参与，而是我去观赏他们在擂台上拼搏的那个精神，然后他们肢体的那种优美非常让我向往。甚至有时候在我低潮的时候看到他们比赛，我会会让我有一个正向的能量。对所以说我觉得任何的运动都一样希望说观众如果有兴趣可以多多关注我们台湾的体育。我觉得这件事情很棒。我身为一位前体育主播，也呼吁大家可以多多关注台湾的体育，不要只是 focus 在几个譬如说现在比较热门得牌的项目，譬如说羽球、桌球啊，其实很多很多的项目我们都要去关注，因为这是都代表着我们未来孩子们的走向跟发展。也希望爸妈，如果你的孩子真的很喜欢某一些体育项目，真的很喜欢某一些的非念书的项目，我觉得让孩子多去尝试不见得是坏事，那是他们人生必须要面对也要让他们去试试看的路。今天非常谢谢黄伯昌导演，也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支持全职